为什么大多数中国人对公开地谈论政治心怀恐惧？为什么说搭便车心理是中国文化的典型特征之一？当然，我讲到的另一个中国文化的典型特征就是零和博弈。这个民族从来不存在双赢思维方式，只有你死我活的零和博弈。为什么说不关心公共事务就不可能建成民主制度？今天我们继续读《中国人的性格》这本书。今天的读书章节中有以上问题的答案。今天我们读到的是缺乏公心这个部分。想听更多的内容，可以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读完这本书之后，我还会就解读中国文化这个专题去分享更多相关的书籍。我们共同查杀掉自己头脑中的中国文化病毒，在个体层面做到文化出埃及，早日跃迁到现代文明的状态。让我们开始吧。缺乏公心。中国最古老的经典之一《诗经》上说，有一句也许是农夫所说的祷告词，大意是降雨先治公田，而后再及私田。无论周朝兴盛时期以及后来的各朝代是否真有其事，现在是肯定不会有农夫或其他什么人祈求老天先降雨到公田了。中国实质上是采取家长制的统治方式，要求百姓服从于顶头上司。一个种植园的黑奴听到一句格言，人人为自己，上帝为人人，但没有正确理解其含义，而把它改成人人为自己，上帝也为自己。普通中国人对权力本质的看法与这个黑奴对古老格言的解释有着相似之处。作为百姓，他认为我有责任照顾好自己。至于政府，他认为政府既成熟老练又强大无比，完全能照顾好他自己，用不着我们操心。作为政府，尽管是家长，但更多的是在照顾家长自己，而不是照顾他的家庭。一般说来，若不是百姓有难，政府是不会为百姓着想的。而由于事先没做什么，事情发生后就必须做得更多。百姓明白，政府努力减轻诸如洪水泛滥造成的灾害，目的是为了保证税收不受损失，而百姓自己努力防治这类灾害，则是出于自我保护的本能。因为若是让政府来办理这类事情，反而要增加百姓大量的苛捐杂税。中国的道路状况很能说明政府对公共事务的不重视，以及百姓缺乏公心。在这个国家，各地都曾有过宽阔的标准公路，这些公路用石子铺成，两旁种着绿树，连接着许多最重要的城市。但这些道路现在都已损坏。这种情况不仅在北京附近的地区可以看到，像湖南、四川这些很远的地区也同样可以看到。筑路需要花大笔的钱，而维护保养则相对要容易些。但是政府和百姓都忽略了维护保养，以至于造成这类公路的损坏，严重妨碍了交通，甚至整条路都报废。假如这些交通要道的毁坏发生在明末清初的动荡年代，那么扣除政治动荡的那几年，至今少说也有250年足以修复这些交通干线。但是这种修复工作从未有过，甚至也没有人提出过，其后果就是我们今天所熟悉的这种状况。政府的态度和百姓的态度是相互影响的，百姓关心的只是个人不要遭受损失，而不顾公共财产到底会怎样。事实上，中国人就从没有想过一条路或其他什么东西是属于公共的。河山在中国语言指代国家，被认为是当朝皇帝世袭的财产，他在位多久就占有多久。道路也是他的，若是修复什么的让他去干。而从另外的意义上说，穿过农田的那部分道路又是不属于皇帝的。农田是农民凭力气开垦出来属于自己的，农民要怎么用就怎么用，不必征得土地所有者的同意。因此穿过农田的那部分道路归农民所有，但是穿过农田的那部分道路与其他田地一样要支付税赋，因此这部分道路的所有者所获得的好处并不比其他人更多。在这种情况下，农夫要尽可能地利用道路，他在道路两旁扩建沟渠和田埂，使道路越来越狭窄，交通也更为困难。如果是夏季暴雨冲毁农田，道路和农田混在一起，农民就会在路上重新开挖出自己的农田。这样再加上自然的狂风暴雨，原来的道路最后成了一条水沟，
中国人根本没有我们所说的道路权的概念。在潮白河上乘船旅行，途经天津与北京的交界处时，会看到河面上有小旗，经打听才知道，这些小旗是用来指示下面有水雷，过往船只必须绕开而行。据说，中国的一支部队在进行军事演习时，居然直接在大路上进行炮击，结果是交通中断，牲口受惊，一片大乱。车夫在马路中间装卸货物，过往的人只能等到他干完活才能通过。农夫砍树，他会把树横倒在路上，过往的人只能等到他把树砍断搬开为止。在这里加一句，中国文化下的人大多数潜意识里有搭便车的心理，也就是占公家小便宜占别人小便宜的心理，界限感很弱，所以在中国社会中很容易出现工地悲剧。而中国文化一直演化到今天，都没有发展出一套制度、思维和行为方式来防范工地悲剧。无论是管理者和参与者，大多是一副事不关己高高挂起的态度。好，继续回到这本书。乡村自由自在的生活方式正好与城里的占道行为形成对照。北京宽阔的街道两旁排满了各种货摊儿，这些地方本来就不是摆摊之处，如果皇帝经过那里，这些货摊儿很快都会被赶走，皇帝一走又都回到原处。在大多数中国的城市里，狭窄的街道上排着各式手工作坊，杀猪的、理发的、肩挑卖吃的、做木工的、修桶的，以及其他无数工匠，都插进小街道的两旁，与城市生活融为一体，并成为令人窒息的拥挤之处。更有甚者，女人们把被褥拿出来晒在街上，因为他们的小院子远不如街上来的宽敞。中国人几乎没有不能摆到街上的东西，这些不只是造成交通阻塞，木匠在其摊位前留下一堆木块，染色工把长长的布匹挂在高处，卖面条的沿街晒起面条。因为摊前的空地不是属于公共的，而是属于摊主的，但是对所占道路具有所有权，就需要有相应的维修的责任。现阶段的中国人根本没有想过这一点，一个人即使想维修道路，当然这是不可能的，他也没有时间和所需的一切，而许多人合在一起干更是不可能的，因为每个人都生怕自己比别人干得更多而得到的好处却更少。如果地方官员要求沿路的村庄都保证所属范围内的道路畅通，那一切都好办多了。但是任何中国的官员都肯定想不到这一点。中国人对属于公共的东西不仅不当一回事，或不加爱护，或占用，甚至还偷盗。铺路用的石子被人拿去用了，城墙上的方砖日渐减少。在中国的某个港口城市，外国人墓地的危墙被弄得一块砖也不剩下，据说是因为那个地方并不特别属于什么人。不久前，北京紫禁城里发现某些建筑屋顶的铜装饰物被盗，在皇宫里引起了一场非常大的轰动。中国人普遍知道，在18个省份中，皇帝是最容易被骗的。中国人是否有爱国心，这是一个经常提出来的问题，同时也不是用一句话就能回答清楚的问题。中国人，尤其是知识分子，无疑是具有强烈的民族感情的，因此他对外国人抱有敌对情绪，并认为西方人的发明源于中国。近年来，湖南省出现大量排外的文章，恶意诽谤外国人，妄图引起混乱，把洋鬼子赶出中国。在中国人看来，出版这些文章的举动是值得赞赏的。正如我们看待反无政府主义一样，这场运动主要是由于误会，另一方面也由于对西方国家的憎恨。也有许多中国人都认为这场运动充分体现了爱国主义精神，但是这些写文章的中国人是出于为国效劳的需要，还是为了获取报酬？这个问题需要更多的证据才能说得清楚。一个中国人是爱国者，可以不必关心当前清朝的命运，但我们完全有理由认为，无论怎样改朝换代，民族的整体感情是与今天一样的，这就是极度的漠不关心。对于这一点，孔夫子曾在《论语》中含蓄地说：“不在其位，不谋其政。”在我们看来，这句意味深长的话，一半是结果，另一半则在很大程度上是造成中国人对与自己无关的事漠不关心的原因。在这里加一句中国世代相传的谚语：
个人自扫门前雪，莫管他家瓦上霜，可能也是原因之一。最可怕的是，这句话还被当作是传统智慧，在一代代地传承。好，继续回到这本书。对此，哈克先生有一个很好的事例。1851年，道光皇帝驾崩，当时我们正离京外出旅行。有一天，我们在一家客栈喝茶，试图在座的中国人中发起一场小小的政治讨论。我们谈到了皇帝在近日驾崩，这本是一桩肯定会引起每个人兴趣的重要事件。由于皇位的继承还没有公布于世，我们对此表示担忧，于是就问：你们谁能知道皇帝的3个儿子中哪一个会继承皇位？如果是大儿子，他会沿袭现行的政府体制吗？如果是小儿子，他还太小，据说朝廷中有2派，小儿子会倾向于哪一派？我们简要地提出各种猜测，目的在于激发这些善良百姓提出自己的看法。但是他们根本不听我们的，我们一次又一次地向他们提出有关问题，这些问题在我们看来是相当重要的，但他们只是摇头，只顾着抽烟喝茶。他们的冷漠确实引起了我们的不满。这时，这些够格的中国人中有一位从凳子上站了起来，走到我们身边，完全是以一种长辈的架势拍拍我们的肩膀，讥笑地说：朋友，听我说，你何必要为这些吃力不讨好的事操心劳神呢？大臣们关心国家大事，他们吃的就是这碗饭，他们挣他们的钱，我们别为与我们毫不相干的事烦恼。我们傻乎乎地去关心政治，图个啥？其他人也随声附和，是这么个理儿。于是他们示意我们茶凉了，烟抽完了。在这里加一句，这段描述太有画面感了，就像那些无脑小粉红群体，这些人动不动就咱妈怎样怎样，他们也太可悲了。好，继续回到这本书。曾记得1860年英国军队进攻北京，用的就是从中国山东买来的骡子。天津和通州为了各自的利益签订了投降条约，提出只要英法联军不侵犯这2座城市，他们同意提供所需的一切。为外国军队干苦力活的绝大多数是从香港雇来的中国人，这类苦力被中国军队俘虏后，被剪掉辫子又送还给英军。不难看出，如果说中国人真有爱国心，真有公心，那么这些词的意思也不同于盎格鲁撒克逊人使用该词时所包含的意思。当人们被迫起来反抗统治者的压迫和苛捐杂税时，总会有一些人站起来成为带头人。此时政府会做出妥协，但事后受骗的群众无论被如何处置，带头人总难免为了正义而一死，为了正义甘冒危险献出生命，这才算得上是公心的最高体现。中国历史上的关键时刻，尤其是改朝换代时，总有一些志士仁人挺身而出，担当起重任，勇敢地献身于他们所崇敬的事业。这些人不仅是真正的爱国者，他们本身也无可辩驳地证明，中国人能够在具有公信的领导人的带领下，激发出极大的英雄气概。好，今天的读书分享暂时到这里。今天我们读了缺乏公心这个部分，期待在下一次的读书分享中与你再相逢。